原标题：三十年前，三十年后经典。三十年前戴金耳环的，基本都是城里人；三十年后戴金耳环的，基本都是农村人。三十年前好多的姐妹俩像娘俩，三十年后好多的娘俩像姐妹俩。三十年前很多人家把儿子叫狗剩狗蛋，三十年后很多人家把小狗叫儿子孙子。三十年前山东的人想办法闯关东，三十年后闯关东的人想办法回山东。三十年前穿花衣服和红衣服的往往是小姑娘，三十年后穿花衣服和红衣服的常常是中老年人。三十年前人们盼望怎样才能长膘，三十年后人们考虑怎样尽快减肥。三十年前穷人才吃野菜和玉米面，三十年后富人爱吃野菜和玉米面。三十年前背心和裤头全是穿在最里面的，三十年后背心和裤头也有穿在最外面的。三十年前富人穿涤纶衣，穷人穿棉布衣。三十年后穷人穿涤纶衣，富人穿纯棉衣。三十年前有钱说没钱，三十年后没钱装有钱。三十年前鼓励汽车多拉快跑，三十年后要求汽车限速。现在三十年前能买到便宜东西人人羡慕，三十年后谁买的东西昂贵才有身价。三十年前无奈穿破洞和补丁衣服的是因为穷，三十年后花钱买窟窿和补丁衣服的是想摆酷。三十年前一人工作能养活全家数口人，三十年后两人上班也难养活一个小孩。三十年前往往没饭不够吃发愁，三十年后常常因孩子少吃而操心。三十年前三十年后世界变化得太快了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